感谢您收听今天的偏方夜谈。今天我们有很多话题可以聊哦。你今天开心吗？我很开心。呀嘟！此刻我真心觉得我深受极大的打击。好，我相信很多人应该突然间吓一跳，想说哎、不是刚播吗？播完片头的录那个音档怎么突然间进来，就这么不乐观，我的妈呀。 Hello 大家好，我是泰囧，处女座上升双子，目标是想周更避免月更的慢乐观男子。 OK， 就如刚刚前面我的崩溃，朋友们，我刚刚已经录完了，我刚刚真的已经录音录完了，然后我录了快40分钟吧，我录了一整集的节目，然后我在你刚刚的录音里面，我真的是澎湃热血，然后天哪，我现在真的完完全全语无伦次，但我还是得说，就是我不想放弃，此刻我并不想要放弃这集的节目，就是真的，我首先第一，我真的对自己这次的准备非常充足，然后我也我不确定说今天的表现如何，但我真的得讲，其实刚刚在录完第一次的时候啊，我其实是有种酣畅淋漓的那种感觉，就是我很享受在刚刚那一整个快将近一个小时的时光，然后整个录音的过程很舒服，并且在整个期间，我对于自己的表达，还有对于这次的准备，我是有信心的，但是。容许我这个时候深呼吸两口气。大家都知道我喜欢把这些东西留下来，因为我觉得这是我的过程，包括我现在非常错综复杂的情绪，但我也觉得可能这跟我今天的主题有关系。对，所以事不宜迟，我们要来进入今天的主题。 Hello 大家好，今天想跟大家聊聊，就是不如同标题上面所讲的，我今天想要跟大家谈我认为的完美主义。其实是因为前阵子被演算法烧到，然后被宝妮的影片烧到，这里 shout out to 宝妮。宝妮他那个封面，我跟你讲，光是看到那照片我整个人就嗨了，因为他讲到的是安海瑟薇。我是安海瑟薇粉丝，虽然不是那种铁粉，就是他所有的电影或是他所有的作品我都看过的那一种，但我真的对安海瑟薇有一种天然的好感，我爱这个女孩，对 ，I love her。所以我那个时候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我觉得提到他的标题是写为什么要讨厌安海瑟薇，然后我就心想说，哈，为什么要讨厌他？他这么好，他这么棒，他这么 nice， 就是在。这个影片里面，然后我才去认真去看，就是宝妮在这边讲到，就是介绍一下安海瑟薇，讲她的成就，以及讲她如何在被延上啊，或是她自己的一些演艺生涯当中面对的一些困境，所以其实也符合我今天本来想要跟大家分享的，也正如此时此刻我正在做的事情，那就是关于完美主义这个主题。我先讲，我觉得关于完美主义啊，我自己的定义其实是这样，毕竟它是主义，所以其实认真说起来它是主观的，对，不否认吧。就是主义这件事情，很多时候真的就是建立在主观，当然它可以是在一个群体的意识底下所累积出来的一个观念或者是一个情境，但我觉得更贴切的事情是，我觉得针对完美主义是我们每个人认为美好并且认为正确的事情。其实在我自己的定义里面呢，你要我怎么样定义完美主义，拜托我本人，好不好？我每次的自我介绍我已经讲 N 百遍了，处女座，拜托，讲好听点就是完美主义啊，讲难听点就是龟毛吹毛求疵，然后坏习惯一大堆。更不用讲我是 ENFJ， OK， ENFJ 的代表是什么？就是人好我也好，我为人人，人人更好。就是这个是我天生的性格设置。好， 我觉得在这个标签底下啊，我其实是很有感受的，我非常有感受。针对完美主义，认识我很久的朋友其实也知道，我对完美主义有一种我自己的坚持。其实我觉得针对完美主义这件事情，每个人应该都有，
每个人都有。我跟你讲，从大的地方讲起来，比如说我个人的审美，我个人认为什么是好的，我个人认为什么是正确的。从小的事情，包括我喜欢的服装穿搭，我喜欢的颜色，我喜欢的音乐，甚至我喜欢的话题，其实这些都是完美主义啊，不是吗？我们希望我们生活当中充斥着让我们有好感以及我们认为正确的事情。所以接下来我要讲什么是我的完美主义。我的完美主义就是我做我认为正确的事情。我觉得这个并没什么太大的毛病，朋友们。我觉得认为正确的事情就是好事。那我希望我一直 keep 维持在这个好的状态里面，这就是一种完美主义的表现。比如说工作的时候不要犯错，在跟别人谈吐的时候不要去惹怒别人，或是面对陌生人要有礼貌，或者是在自己的生活上面必须维持某程度的仪式感，不要显得很邋遢。其实这些可能久了累积下来，大家就会觉得啊，这不是完美主义，这是什么？ Come on， 我觉得这是我持续做我认为正确的事情。好，所以讲到为什么大家讨厌安海瑟薇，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中间呢，其实也讲讲安海瑟薇他的一些心路历程。我其实很推荐大家去看宝妮的影片，因为他讲的真的非常详细。那在他的影片里面，我觉得他也很清楚的提到为什么大家会讨厌安海瑟薇，其实无外乎就是因为他表现得很完美。这里所谓的表现很完美啊，其实我觉得更符合我刚刚所说的，我觉得他一直在做正确的事情。他自己清楚的知道，他作为一个演员，他作为一个公众人物，他必须要在谈吐举手投足之间都要让人觉得讨喜。在这过程中间，大家就会觉得他就是一个看起来没什么瑕疵的人，你知道吗？就是那种公主 princess Mia， 对，麻雀变公主的 Mia。 你知道在这个过程当中啊，我自己也有得到一些的反思。其实在我们这个年代，大家所处的这个年代，就是社群平台 SNS 很盛行的这个年代里面，其实我们都很追求这件事，不是吗？我们都想要展现自己好的一面，在我们的社群媒体上面，我们发表我们的创作，我们发表我们的旅游经历，我们发表我们的诗歌，发表我们的谈吐，发表我们的梦想跟理想，甚至有的人很发表自己的样貌，发表自己的身材，其实不就是我们发表我们认为正确美好的东西吗？是吧？长期累积下来，当这个标准套用在公众人物身上的时候，这也让我想到一位台湾的 YouTuber 呱吉，对，他现在是 YouTuber。 那之前在当议员的时候，我也想到，我在写这集脚本的时候啊，我就也想到，我也写到这一个部分，就是我还记得当时呱吉去上百灵果，他其实也提到自己身为公众人物，他不明白要如何满足观众，他也不知道该怎么样才可以不被讨厌。有一段时间他真的就是陷入很强烈的那种，就是感觉全世界都是他的敌人，然后很挫折，然后很挫败，很想要跟这个社会跟所有的人证明自己他认为相信对的事情。然后有的人就会觉得你干嘛，你是圣人吗？你为什么要做到这个地步？同样的，我觉得针对安海瑟薇也是一样。在宝妮的影片里面啊，他也提到说他有提到另外一个女演员，就是Jennifer Lawrence， 对，珍妮佛·罗伦斯，就是也提到说，当时他们一起参加颁奖典礼，然后在那一天安海瑟薇授奖的时候，他所有的举手投足、所有的表现都很优雅、很可爱、很 sweetheart。对，而相反 ，Jennifer 她的表现呢，就是大家也知道，当时她要授奖之前，在上台的时候不小心摔倒了，然后这个行为让她显得很可爱，然后甚至在她授奖的当下，她也说，经历了这么长时间，我觉得我饿了。就是 Jennifer 展现了一个非常亲民，我们觉得很亲民，然后就很像普通人一样，就是啊、哦，我好累哦，我好饿哦，这样子的一个很纯真的表现。反观在安海瑟薇，他在授奖之后，他说了很长的一篇他的感言，然后他的所有的表现，让别人觉得他所有的行为举止好像就是刻意彩排过一样，很像就是演出来的，正如他是一名演员一样。对不起，我没有双关啊，我也没有要臭他的意思，我爱他。所以你知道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我得到一种反思，就是我觉得我们都很追求完美，我们真的爱完美，我们并没有讨厌完美，可为什么完美到了某一种程度会这么的引人讨厌？我觉得这其实引起了他的一个心理的反应。其实我觉得就是后来有人有酸民在底下留言，我觉得这句话也讲得非常好，就是我之所以讨厌他，是因为我不能变成他。阿们，这是真的。我自己也觉得，在我自己的成长经历过程当中啊，我承认
当我自己作为公众人物的时候，拜托不要这样子，不要看我这样。我以前也是小小的公众人物，底下有一百多个人，就是会关注我。那面对这一百多个关注我的人，我该怎么样去表现我自己？我的形象是什么？我的人设是什么？我在他们面前的举手投足该是怎么样，我才不会被挑剔，不会被讨厌？但事实证明，我办不到，我也办不到，好吗？我没有办法让所有人喜欢我，无论怎么样，我总是会有别人挑剔我，我也总是会有别人觉得我这里不够好，或是觉得我可以再更好，也不会让我当年这么的辛苦，你知道吗？走过了这个过程，我现在也想起，我那个时候到底在追逐什么？我那个时候心里面所信仰的完美究竟是什么？我觉得我那个时候一直到现在啊，我相信我的信仰没有变，我认为我一直在做我觉得正确的事情，把事情做好，没有任何的漏洞。把所有的服务做好，包括我后来做服务业，我去超商，我在远传电信一样的，我面对客人，我知道我的身份是什么，我就是要把我的服务做好，我要把我的态度弄得很亲切，我要让客人觉得他值得享有我的服务。所以这是完美主义吗？你可以说是我的完美主义，但我更再三的强调，我只是做了我认为正确的事情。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社会形象啊，以及我们大家对于社群的一个追求，那怎么样在完美主义的追求当中达到一个很好的平衡？我觉得情绪价值真的很重要。正如我刚刚所说的，有人就在下面讲啊，我们看到那些很完美的人，看到那些比我们成功的人，我们为什么反而讨厌他们？就是因为他们的成功与我太遥远了，然后他们的成功我触碰不到，以至于我讨厌那个人，我讨厌那个他办到我办不到的事情，你知道吗？其实对肥宅来说，我自己身为肥宅，有的时候我会觉得我很爱看那些身材很好的人，不管男生女生，但同时我在内心其实也嫉妒他们。包括我身边我的朋友，就是很勤劳去健身的那些人，有的时候我其实在他们旁边，我也会觉得很自卑，我就觉得干，凭什么你身材比我好，或者是什么干，凭什么你比我更有桃花？一样，他们也会很直接跟我说，你如果喜欢，你也可以去做这件事，你也可以去拥有这个东西啊。只要你去做，你拥有了，你也可以得到这样子的这样子的回馈。所以 ，come on， 这就是每个人心中认为完美的事情。所以，同样的，在录制节目过程当中啊，此时此刻，虽然我刚前面有点失控，真的是因为我的音档不见，这件事情真的让我很崩溃。可是讲到现在，我还是一样持续做我认为正确的事情。我想把今天这集节目给做好，我想要再次跟大家分享最近我的领悟。对，不是痛的哦，这不痛，我蛮开心的，因为提到安海瑟薇，对，我真的觉得每次看安海瑟薇的作品，特别是你知道吗？跟大家讲，每年的年末啊，就是快接近跨年的时候，我其实都会一个人躲起来看穿着 Prada 的恶魔，我每年都重播，真的是每年，我真的不夸张，我觉得。为什么我会喜欢这件事情？是因为我觉得看 Prada 的恶魔对我来讲有一个很好的洗牌的作用，特别是在年末的时候，我觉得它有一种让我重新去知道说我应该如何在我的人生找到好的平衡点。看观看完每一次观看完穿着 Prada 的恶魔，真的真的我的心得都一样，然后我会去反推，我会去回顾过去这一年我做了什么，我没有做到什么，什么事情我成功了，什么事情我失败了，什么时候我显得很偏执，什么时候我显得很慵懒，什么时候我很懒散。其实一样，在这些过程中间呢、啊，我觉得真的重新整理好自己的状态，迎接一个新的阶段，真的非常非常重要。好，所以再一次提到这一点，我觉得完美主义的追求是必要的，因为我觉得我们都应该追求做正确的事情。那讲到刚刚我有提到 Jennifer， 就是 Jennifer 这种接地气的公众人物、公众形象，其实也一样，这也是我们心中每个人小小的梦想，不是吗？我们其实都很希望，都很希望哦，希望是什么？撇嘴，我们其实很希望在我们所信任以及我们所爱的人面前展现出我们的笨拙跟软弱。所以同样的，我们所欣赏的一个公众人物啊，他其实偶尔展露出一点笨拙，偶尔展露出一点像人的样子，我们就会觉得他很可爱，真的，因为这真的可以激起很大的共鸣，也会让我们觉得哇，他离我们好近，哇，他也是人类，你懂吗？最近也让我想起我在追的一个综艺节目，就是那个《甄嬛传》的那个《幻心环游传》，大家如果有那个腾讯视频可以去追一下，就是
时隔13年，当年演《甄嬛传》的这一批演员，他们就一起去旅行的一个过程。我觉得这个综艺节目真的很好看。然后 我之后想要做一集 reaction 或者是这个回顾，我再跟大家聊聊。我今天想跟大家专注在聊所谓的完美主义这件事情。所以你知道啊，在这个过程当中啊，我发现哦，我刚刚所要提的事情是在看这个综艺节目的时候啊，我欣赏到什么？我欣赏到他们不是带着演员的那个角色，他们就是做他们自己，然后享受在这趟旅程当中，然后跟着他们的朋友们，跟着这些剧团的这些好伙伴们，就是偶尔聊聊当时剧情，当时在演戏，当时在剧场。他们所经历的一些点滴，以及他们也分享了在结束这个工作之后，他们各自有了自己的成就，有了各自自己的人生，他们有了这些的彼此的交换，其实看起来真的很美，朋友们，你知道吗？就是你发现你很喜欢的一些公众人物，他们有展现出一些像人的样子，真的很让人感觉到非常的美好。所以同样的，其实这也是我们在每一段人际关系里面，我们也渴望被看见那一点点微光，不是吗？哦，微光，突然间真的是又奇葩说上升了。我是真的非常非常认同，在我自己人生的积累里面，我真的很努力去完成，然后向我身边的人展现出我心中认为完美的事情，也就是我心中认为正确的事情，我真的很希望把他们做好。好，所以在接下来我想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我想要来澄清。突然很沉重，没有啦，没有很沉重啦。我觉得这件事情是跟我第26集，对，在这第26集，我当时我邀请了小钟来我节目跟我一起聊天。那其实，在那一集啊。我们有提到一个，我当时在，因为当时我还在补习班工作，所以当时我还是老师。那当时我在跟小钟聊的时候，我们有聊到一个状况，就是我们在聊表现，人际关系互动当中的表现，怎么样是讨喜的。我那时候就有提到我当时的一个学生小俊，小俊呢，就是他很可爱，他真的很可爱，人长得很可爱。对，然后可是他有个坏习惯，就是他喜欢在跟别人互动的时候发出一些娇嗔的声音，就可能比如说同学想要跟他玩，跟他开玩笑，可能拍他一下，因为看他圆圆胖胖的很可爱，他确实真的很可爱，长得很讨喜，就是你看到他这种想要捏他脸的那种小孩子，就他同学喜欢逗弄他，然后每次一弄他就会发出那种你不要弄我、就是这种语调，这种声音。我觉得作为一个成年人哦，观看孩子有这样子的行为，你可以说他可爱，但与此同时你会有另外一种担忧，你知道吗？就是你会担心这个孩子用这种表达方式对面对他的同侪，他的同侪是怎么想的。我敢相信啊，我自己也当过那个年龄的小孩，我会发现如果我的同学这样子，我肯定觉得他好玩，我一定每天这样弄他。所以当时其实我在节目里面，我跟小钟其实我们也提到这个部分，甚至我自己也有跟小俊当时聊到他的反应。我觉得可能是当时节目的氛围啊，当时我们两个聊天聊到一个比较戏虐，可能有一点带开玩笑的一个语气在聊这件事情，但此时我认真的要澄清，如果我在那一集的节目表现让观众们觉得我在带给小俊一些负面的标签，我再次道歉。那我很郑重的要说，我后来有跟小俊讲这件事情，我说如果你真的不喜欢别人捉弄你，或者是你不希望你的朋友是用这种方式跟你互动，你应该坚决的说不，而不是带着这种戏虐玩笑的声音去跟你的朋友们有这样的一个关系上的建立。所以朋友们，在此我也是在执行我认为我觉得对的事情。对啊，我想要直视观众的反馈。说真的，这个留言啊是5月31号的，现在都已经多久了？可是这个事情一直压在我心里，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回应。我甚至也想过说，算了，只是一则留言而已，我干嘛那么认真？但是我觉得我不能这样放过自己，我真的很想要认真的面对这件事情。我想要好好的澄清我的节目风格，然后我所邀请来的来宾，跟我一起享受在那个当下我们所讨论的话题。所以讲回来，其实这跟我今天所要谈的东西是一样的，就是我们在人际关系互动当中，我们所表现出来的模样是什么，我们所让别人感受到的是什么，是认真，是热情，是亲切，是戏弄，是胡闹，还是怎么样，这些标签都是别人认识我们的方式。所以在此我也再次的想要给这个观众
我也想要回复他在这则留言当中，他特别有提到说，我可能在对于某一些从小就带有阴柔气质的男孩子做了一个负面的标签化。我先讲，我自己本身就是这样子长大的小孩。我小时候真的很喜欢跟女生玩在一起。我小时候看到我的那些男同学啊，去打球啊，去跑操场或干嘛，我真的完全不屑。我超不喜欢的，我很想跟我一些女同学们坐在书底下聊别人的八卦，或者讲别人的坏话。就是我从小其实就是一个很阴柔特质的小孩，然后我也很常在小的时候被大人讲说，你是男孩子，你应该有男孩子的样子，然后或者是怎样怎样。所以其实我自己的童年就是这样，所以我了解这样子的童年会经历很多的挑战跟困境。我没有说这不好哦，我没有说这不好，我要再次的强调，这样子的成长方式。没有错，这是我的个人特质，我也这样子长大了，我很平安的长大。只是说在我的童年，我其实有感受到很多的困难，就是我发现那样子的特质并不是大部分的人所拥有的。所以在这样的自我表达里面，我其实觉得我并没有伤害谁，我就是做我自己，可是却引来了当时的社会风气以及当时别人的不谅解。所以在这过程当中啊，讲到扣回我自己，我觉得展现出自己像人的那一面真的非常的重要，包含你的喜欢，你的不喜欢，然后你要让别人感觉到说我们其实是有共感的，我们有相同的感受，我们有相同的喜怒哀乐，我们的情绪是可以互通的，我们是可以有共鸣的，这真的非常的重要。好，所以在这则留言里面啊，我其实也很深刻的感受到他在捍卫他所相信的事情，以及他非常勇敢的给了我一颗心的评价，但是他真的说出他的心里话，我其实是感激的。就是我感觉到有人愿意跟我互动，有人愿意跟我分享他的看见，分享他的感受，那在此我也进行回应，所以再次感谢你的留言，那很希望我接下来的表现能够深受到你的喜欢，记得给我一颗心评价哦，爱你啾咪。结束了，讲完了完美主义这件事情之后，其实我还想要讲另外一件事情。刚刚讲到人际关系互动，对不对？其实我今天还想要讲第二个主题，是关于幽默感。最近我因为换了新的工作环境，那现在是我在这个工作职场的第一周啊。我上一集也有跟大家分享，我这次回来超商做服务人员，我觉得在这过程中间，我真的找到了生活的那种使命感嘛，就自我实现。我说真的，我其实。体力活倒还好，然后体力上啊，时间的管理上面，其实这些对我来讲都不算什么。我觉得真正让我觉得有收获的事情是，我觉得我真诚的面对别人，我把服务做好，然后让别人有好的一个体验跟感受，这对我来讲真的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我觉得就算可能有时候我的同事也会觉得，你有必要做到这样吗？或是你真的有必要这么面面俱到吗？这么完美主义吗？但我只想回应，就是我就笑笑的讲，我就说，如果我今天是客人，我遇到面对到对待我这样子的店员，我也会很喜欢他，就是我是以这种心态在服务别人的，这是我 ，it's me， OK。讲回幽默感，其实我自己也是一个，我不知道这样算不算呢？应该有吧，我蛮幽默的吧。这句话就很幽默，我觉得是因为自己身为原住民的关系，这个是留在我们血液里的东西，好不好？纯天然 DNA，OK，、okay? 我们的幽默是带在血液里的，好不好？这是永恒的 buff， 好不好？讲到幽默感，我在这个在这一次的职场里面啊，我其实很自然的展露我自己。讲一个今天就发生的好笑的事情，因为刚好准备九月要进中秋节，我们要换档，然后要进入一个新的贩售的一个周期。那在这过程当中，我们店里面可能有一些货架需要做一些陈列的更换，然后店长就问我说：“哎，这个地方准备要摆中秋节专区，问我有什么想法？”我就大概弄了一下，我自己看得很满意，这个陈列那个摆设很好看，我就跟我的搭班同事讲说：“哎，你看我的秘密花园。”他转过来之后，然后就看着，然后就突然间惊讶，然后笑了一下。哇，你的花园也太美了吧！就是我喜欢这种幽默的方式。当然有另外一种，比如说自嘲式的幽默感，比如说可能有的时候我会讲说，这样讲好吗？比如说，对，因为我这个有点讲到在职场上面的一些美感，我先说哈，就是。我们如果在超商里面啊，我如果一直都在柜台帮客人结账，我没有去进到那个
货架卖场那个地方去做货品的整理的话，那我就会跟我的同事讲说，哎、欸，我不想要当长发公主，我一直被困在这里，头发要长了，这样子，类似像这种。然后就是我想要表达的是，我一直被困在这，我想要去做其他的事情，或者是我觉得一直面对人，一直服务人，我也有点累，我需要喘口气，这样。就是用这种方式，我想要让对方知道的事情，就是我不想要很明着讲说，哎、欸，我不想结账了给你。就是当然也可以很直接这样讲，可是这个很不符合我的性格。我就是想要用这种方式，然后让对方觉得去 get 到说，哦，对，我可能需要状态转换一下，或是我可能需要用别的方式来让我自己达到某一种平衡。所以这是我喜欢的幽默感的表达。然后还有另外一种是我自己的定义啊，我觉得我把它归类为是第三方责任，就比如说可能有时候偶尔我会跟朋友们聊天 hang out 的时候，我们都会讲说，对啊，你看生活都这样子了，基本薪资还是没有涨啊什么的，就类似像这种，就是这种玩笑话。我们当然都知道基本薪资要调涨可能会经过很多的程序，这不是我们今天的重点。重点是什么？重点就是我希望透过这种言论，这种有趣的方式，然后让当下聊天的氛围有一点欢笑，然后可能大家会觉得，对，我并不是针对谁，我也没有针对什么，我就是针对一种现象。对，基本薪资这个东西，它就是我们目前所处现实环境当中的某种现象，对吧？在这个现象当中，我们的生活形态啊，还有我们其实内心大家的某一种默契，对于这个东西是我非常喜欢的一种幽默感的呈现方式。然后所以以上两个是我觉得也在我自己个人的完美主义里面 OK， 我觉得时不时要为生活，特别是我觉得在超商这种环境里面啊，有的时候这种幽默也会让客人觉得比较轻松。就是偶尔我会觉得，比如说可能像客人来结账的时候，他可能跟我要结账或是什么东西，或者我可能刚刚在忙咖啡，他可能稍微等了一下，然后可能就很真诚跟客人说，不好意思让你久等，然后如果客人就说，对啊，我等很久哎，这样子，然后可能就会稍微跟他讲说，哦，真的不好意思，接下来的服务可能会让你满意，这样子，记得给我五颗星，类似像这种，就是类似这样的方式，用一些比较我自己觉得可能这样的方式会让客人觉得，嗯，好啦，就是好啦，看到你这么展现诚意的份上，我待会就给你五颗星的那种感觉。当然他不可能真的实质给我五颗星，就是我觉得就是让别人有那个 kimoji， 有那个感受，这个真的超级的重要。所以今天真的哇，朋友们 ，I did it， 我又再一次做到了。就是我今天真的在准备这个脚本的时候，我真的非常认真，绞尽脑汁。然后也许是在这个转换的过渡期，在这一个礼拜里面，因为进入了新的职场，然后在适应很多的一些店内的业务啊等等，但与此同时我自己生活中也摄取了很多资讯，然后跟自己的一些对话，才会产出今天的这集节目。然后我很开心可以跟大家分享，我也很开心在节目当中我很坦然的面对观众给予我的回应。我真的希望更多的人，你可以在每一次节目当中也可以给我一些留言，给我一些反馈，我都会非常开心，并且我也会很积极的想要跟大家有所互动，这样子。好，所以今天的节目真的要好好结束了。然后我也相信这个档案，拜托拜托，我真的希望在过不久的将来，真的是不久的将来，我的设备更新之后可以更安心的去录制每一集的节目，然后把我所想要分享的啊，然后把想要带给大家的一些不管是欢笑也好，或是我的完美主义也好，啾咪，就是这些东西我真的都很希望让大家可以很开心的乐在其中，包括我自己也是。对，我很常跟我的朋友讲，真的我现在的观念真就是好好享受这个当下的过程，我觉得这才会让一个人的身心灵都健康，这是真的。有的时候以前啊，太注重结果，太注重说我今天要不择手段，无论如何我就是一定要做出某个成绩，或是我一定得要怎么样，我觉得这个真的往往就是没有可能，不可能放过自己。然后在这过程中间，你真的很容易错失很多东西。这种感觉像什么？感觉就很像是你一个人开着一辆车，然后在没有人的高速公路上面，你不会去欣赏沿途的风景，你就一直不断告诉自己说，还有5公里，还有4公里，还有3公里，你一直专注在你自己的里程数。可是这过程当中，也许你会
遇到路上需要帮助的人，也许你会遇到 路上可能 一片好看的风景，或许可能在路上你可能遇到一些困难，遇到一些挑战或什么，你都没有专注这些，反而你只专注在我离终点还有多近，我觉得这真的会错失非常非常多东西。这也是我在今年我在跟我自己和解的过程当中，我自己学会的这个想法，真的更多的去感受生命所带给你的每一场风景，然后好好的享受它，然后再一次的感谢。我觉得接下来这段话，我觉得我想要放在我以后每一集节目的结尾，因为这真的对我来说太重要了。我要感谢我现在活在一个自由且美好的年代，真的为此感激、感谢、感恩，也感谢在今天收听节目到这里的你。啊，我很盼望下一节节目可以继续给大家带来更多我自己的生命经验，或者是大家想要听听今天除了我聊完美主义或者是聊幽默感以外的其他主题，我也很乐意跟大家分享。或者是大家还想听听我在工作啊，或是在跟我的朋友互动之间有什么好笑有趣的故事，也都欢迎留言告诉我，我很乐意与你们分享。以上，我是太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